友们，大家好，看看免责声明。富途开户最多可以领13股免费股票，开通账户就可以获得1股，存金超过$100就可以获得9股，如果超过$2000加送3股，总共13股，每1股有机会最高可达$2500。活动时间是到15号啊。那么用视频下边简介里面的邀请连接开户就可以获得以上优惠。富途每股交易时间长达16个小时，从早上4点到晚上8点，轻松看盘和交易。好，我们先看今天新闻哈。华尔街日报报道，越来越多手机厂商可能会跟进苹果推出的卫星应急通讯功能啊，这个是应该是铁板钉钉的事啊。估计明年我估计不敢说大部分吧，明年至少应该有一半新出的手机应该都会有卫星应急通讯功能啊。推特就终止收购协议通知书回应称，打算执行协议，并按照与马斯克商定的价格条款完成交易啊，反正死缠不放啊，你想脱身就脱身，没那么容易啊。据媒体报道，美国司法部卖空调查涉及亚马逊、微软、摩根大通的股票啊，感觉是有一点点就是不想让股市跌的意思啊。你查这些大蓝筹卖空的，不让他们卖空，那当然就涨，可能今天涨跟这个可能也是有点关系吧啊。美国纽约联储最新消费者月度调查报告显示，美国8月1年期通胀预期降到 5.7%，前值是 6.2% 啊，那就好过之前啊。然后8月3年期通胀降到了 2.8%，前值 3.2% 啊，那就是这个也是通胀下降的一个证据之一啊。好，我们看标普。今天如所料继续上涨，但是2个跳空缺口如果明天还是一个跳空缺口，那就该卖了甚至可以做一下短空如果说明天还跳空跳空高开的话明天还跳空高开一般第3个缺口将会是衰竭性的缺口就是这么跳空法，那必然会导致抛售和回调的所以就看明天。如果说明天如果是低开的话，反而可能会涨如果说明天还是跳空高开，那么可以考虑一下做短空就大致就是这样。但是整体的反弹应该不会一下子就结束应该就是说明天跳空的最就是回落回落呢可能就是可能会是今天这根阳线的底下可能盘整一下可能还会往上攻再攻一下，但是呢这根大阴线的顶部将会是非常重的压力非常重的压力，就是反正简单而言就是说，越接近这根大阴线的中上部那么大盘调整的压力就越大如果再加上跳空缺口的话，那可以是一个短线或者日内非常好的一个做空的机会好那就说说压力位压力位415、420，支撑位402、394QQQ压力位315、322，支撑位300、291道指压力位328、332，支撑位319、313罗素压力位192、196、185、179ARK 压力位46、50支撑位42、32好改一下，应该是反弹周期了这样我不是破位下去因为还没破8.7块所以暂定还是箱体震荡吧而且它也是2天收出了阳线所以它也没有破新低虽然大盘反弹挺厉害，就说明说可能在这一带因为应该有可能会有反弹
所以呢，就是说，如果说明天给一个超买的机会啊，那有可能是短线啊做空指数的一个机会啊，但是反弹并不会因为明天的回落或者 USY 的反弹就导致了指数反弹结束啊，它只是说对应这几天连续上涨超买的一个回调啊，这个大家要记得哈。压力位11块、12块2，支撑位8块7啊。原油哈，原油连续3天反弹，但是还是没力啊，其实不是很有力啊。我觉得它已经差不多回到90再看看吧。如果回到年线附近，可能去开一下空，或许会有机会啊。就是它这里应该是破了年线之后呢的一个反抽啊，大概就是在91块7啊，92的附近，就是91到92的附近啊。就在这里呢也有机会成功的哈，因为它总体还是一个下降趋势，而且其实反弹也不强啊，其实我们看得出的反弹也不强啊。就是如果说什么逢高空啊，那这里其实也是符合原则了啊，设好止损就是了，设好止损就是了啊，就是如果说收盘是吧站上了年线啊之上，那就可以考虑止损啊。如果说想赌的话啊，压力位91、98，支撑位80、74天然气啊继续已经回到均线了啊，就我昨天大概就是你如果说是考虑开空，可能就是这一带啊。但如果说收复了这根阴线啊，这根阴线是9块1毛啊，就是只要任何一天收盘站上9块1毛3，那就止损啊。整体而言呢，就是说从目前来看，它还是一个下跌趋势啊，这个问题是不大的啊。按技术上来说，应该是达到这个趋势线，它应该就向下了啊，可能还有一点点啊，就差不多也就是在这一带但是说止损点必须是如果收复了这根阴线就该止损啊。压力位10块1、9块2，支撑位7块5、6块8啊。2年期国债2年期国债继续是稳步上扬啊，这个问题也不大但如果继续这么涨上去，对股市的确是构成压力的今天10年期国债也是继续往上涨现在也是有可能主力可能就是赌明天 CPI 比较好是吧那收益率也会下降这可能就是赌这个东西了比特币走的也不错所以说宝哥说了是吧，周五直播就是说这根大阳线上去就不要去空了是吧，你看它就走起来了是吧，它突然转强了那你又不能去乱空了就你要做空一定是像这种大阴线以后是吧，在这里弱反弹是吧，弹不起来那可以去做空是吧，你看做一个台阶是吧其实你真的去看是吧，你如果是低位的一根大阳线，你去做空，你基本上都会吃瘪的你看是吧，你看这里是吧，连续下跌的你去做空，基本上短线都会吃瘪的就是这样这个就不属于低位了是吧，因为它已经连续反弹了是吧，低位是吧，低位的如果说大阳线无论是就是高位的大阴线一样的，反过来这个道理是一样的就希望大家能够理解这个概念那像这个可能就是有点特殊有点的这个是失败的例子但是就是你总体而言尽量不要在这种大阳线去马上跑进去做空就是你就算要做空是吧，也是等它是吧，等它开始走平了是吧，等它开始走平了是吧。等它开始走平了是吧？上边阴线越来越多了是吧？或者长上影的这种带长上影的这种阴线特别一根根都是带着长上影你这个时候是吧？这个时候可以去空了考虑去空然后现在这样就尽量不要。其实你看了之前怎么？你看这些是不是不断的带长上影？你看是吧？不断的带长上影是吧？就等这种状态如果想做空也是等这种状态好我们看个股特斯拉特斯拉这几年真的非常凌厉跟上了苹果的节奏，但是特斯拉已经进入一个压力区了，就
这里就不要去做空了啊，而且不要去追了。我觉得在这里不要去追啊，不要去追，因为之前这里就有双顶的范围啊。特斯拉就算想做多，那也最好等到290的附近再考虑啊，就这根阳线的中下部才考虑啊。这里不要去追，这里应该是一个逐步止盈的一个位置了啊。压力位315334，支撑位328325啊。当然，回落不代表它就结束了哈。它走成这样回落以后，就大概率还会再有一次冲高的哈。好啊，谷歌真的很弱哈。但是就是说，如果整体市场走得这么强，那谷歌补涨应该是大概率的事哈。就是说，如果这时候想去找落后的品种，我觉得谷歌是可以考虑的哈但也许应该过2天应该会有补涨啊。压力位118、124啊，支撑位105、102啊。NVIDIA 啊，NVIDIA 应该也有可能会成为补涨的品种啊，有可能因为你苹果啊、特斯拉这些都跑累了啊，那后边就会转到是吧？转到就是两大火车头啊，跑累了以后呢，那就会转到NVIDIA 啊，还有谷歌啊这些啊，去用他们去就多头就会用他们去拖动指数啊，这是反正这一直行情以来的一种走法，或者也是说华尔街主力的一种操盘的手法可以关注这些补涨的机会啊。压力位156、170啊，支撑位130、122啊。推特推特因为之前有新闻啊，所以说就反正推特整体来说嘛，其实就是收那个收购消息弄来弄去整体而言呢，它还是一个箱体震荡吧，一个大的箱体震荡一个大箱体震荡其实没有改变。我觉得做推特可能没太大意思也不太好把握因为它那些就随着那个收购的消息来弄去就没太大意思。我觉得这种品种最好是回避它就我不认为它能再上去但是呢，反正它有那个消息在呢，也是就是在这个反复的震荡。如果说想做一个高抛低吸呢，就基本上就是说你可以做37到38是吧？做一个大。可以考虑就是说做一个大箱体震荡，37到38是低吸，然后到了43到45就高抛它顶多就是一个大箱体震荡好，今天 Lucy 宝哥今天买了 Lucy 今天走的还不错就其实 Lucy 就是一个补涨补涨那但是今天量呢一般般就还不如这根阴线，所以它明天要再往上走得再加点量不然它会受到因为这里一堆阴线应该对它还是构成压力的所以明天冲高以后呢，宝贝也会清仓因为它再往上走就是压力位了压力位17块3、19块2，支撑位15块5、33块8Mara 宝哥今天也做了一下它主要是涨得有点过了又是跳空缺口再加上之前这里是个顶部它目前有点像在做一个头肩的震荡那它目前就很有可能已经是到了这个右肩的顶部了所以这里不要再去追了不要再去但如果说比特币走得特别强的话，那它可能还会往上的。其实最好还是等它回到均线的范围再考虑低吸会比较好一点点压力位15块9、17块8，支撑位13、11块3好那今天交易分享今天主要就是来源于 Lucy Motor 然后今天小伙伴们也是不错这苹果其实宝哥周五就提醒了下周包括昨天视频宝哥都提醒了大苹果成为补涨的逼空工具今天这个事情就发生了包括昨天宝哥视频也说了所以这个小伙伴还是苹果抓到了这个期权73个点，差不多74%的收益非常不错好今天宝哥这个就这里就300多不是很多一般般，今天收益不是非常好然后收盘前我还是买了 QQ 就答应了那就做吧没事反正
不过就 QQ 明天如果是有冲高跳空高开，我是会卖掉的啊，可能不会拿很长啊，因为连续的这种跳空高开，应该是要卖的，卖的就等回落以后再买啊，大致的计划这样。Lucy 明天冲高也会卖啊，大致就是这么操作啊，所以明天简单明天就是说如果给一个超买的机会啊，大幅跳空高开呢，就可以做一下短空啊，或者日内的做空啊。但如果说没有出现就是或者甚至直接低开，那有可能反正就是低开以后有可能会再度冲高的明天就是看高开是高开是低开进行操作这个大致这样。然后个股嘛，我觉得还是会有机会的因为很多个股现在也在逐步的会有补涨的机会很多股票会有补涨的机会好那这些就是今天全部内容。那么祝大家和宝哥我们明天交易顺利，我们一起赚钱。我们下期节目见，拜拜。